那么在这个设置呢讲完之后呢，我们接着来看这个第6项。第6项呢这块就深入到我们这个代码层面，我们来讲一讲整个代码的一个结构的问题了。这个呢就比较重要了。未来咱们写代码呢，当你设置完以后呢，以后再打交道的都是我们接下来这样的一些工程，还有下边的一些模块的概念了。好，首先的话呢，我们来做一个理解。整个呢在 idea 当中啊，它这个项目呢，它是有一个整体的层次结构的。那最初的时候呢，咱们创建了一个工程，叫做一个 project 啊，在我这里边呢，我叫Java SE Code， 这就是我这个工程啊，是不是 project 嘛？注意啊，好，然后呢，在这个工程下边啊，它有一个概念呢，叫做模块。这个模块英文呢叫 module， 模块的意思。那么每一个模块下边呢，可以创建不同的包，包呢叫做 package， 叫做包。包下边呢，我们可以写具体的一个一个的类，或者你叫源文件也行啊。源文件里边呢存放都是类的概念了，这儿呢就有一个层次关系。好，具体的来讲，一个工程下有多个 module， 一个 module 下有多个包，一个包下呢有多个类，就这样的关系啊。好比是呢，这个比如说，一个城市里边有多个学校，一个学校里边呢有多个年级，一个年级里边呢有多个班，意思呢都是这样的，一对多的一个关系。好，那么接下来的话呢，我们说一下前面的这两个概念是什么意思。首先呢，这个叫工程。那一说到工程的话呢，通常我们理解成呢就是一个具体的项目了。说这个项目里边怎么还有一个 module 的概念呢？module 呢我们叫模块，相当于呢我们可以把一个项目呢拆成很多的模块。比如说咱们商务官网呢，其实就可以理解成是一个大的一个项目了。大家呢也可以通过硅谷.com 呢去访问这样的一个项目。好，那么这个项目呢，我们就可以拆成很多的模块。比如说咱们也可以呢，大家在线呢去听一些视频，做一些学习。这儿呢我们叫鼓励学院这样的一个模块。然后呢也有对应的你想过来学习呢，有个报名咨询相应的一个模块，还有其他的一些模块。这呢就是工程和模块的一个概念。那么大家呢，你可能也会发现说呢，如果这个工程下边有这个模块单独你要看鼓励学院的话呢，似乎你要把它单独拿出来，好像也能够成为一个就像是一个在线学习的一个单独的项目一样了。实际情况呢，也确实如此。也就是说我们这一个项目当中可能会有多个模块。那极限的话呢，它就只有一个模块。那这一个模块呢，其实就理解成是一个项目了，对吧？你要一个工程下就只有一个模块，那这一个模块它不就是一个项目吗？是吧？这是一个情况其实你说咱们现在有没有创建这个模块呢？看似好像没有，是吧？但是其实你看我们这个 file 有一个叫 project structure， 这个呢叫工程，这个呢是不是叫 module 了？就模块点开你看没有吗？有。它呢就把我们当前你写的这个工程其实也看成是个模块了，这不是里边写的 src 不就可以写代码？你就可以把咱们刚才说的鼓励学院你就当成是一个项目，你就写到这儿，也可以理解成像一个模块一样，是吧 ？OK 稍微有点懵，再说一遍就是如果一个工程当中就只有一个模块的话呢，这一个模块其实也相当于是一个项目。这个项目你注意是咱们开发当中的那个项目，不是说是一个 project 了它俩之间呢就是这里边呢包含它，只不过呢是这一个 module 呢可能是我们实际开发当中的，像鼓励学院单独的就是一个网站了，我就把它叫做一个项目了。OK 那么也有可能呢，一个 project 下呢有多个 module， 这多个 module 呢，比如这是一个，这是一个，它们相互之间呢可能没有关系，就是你鼓励学院是鼓励学院报名咨询是报名咨询这可能还有其他的，是吧？比如你在线可以购买一些周边的产品比如说书籍等等，是吧？说这跟他们也没有关系。其实咱们也可以理解成呢，你这每一个 module 都是一个项目。我说的这个项目不是说你别把它理解成这个 project 你就理解成就我们真实当中，你在企业当中，我们这是一个公司的项目，这是一个公司项目，这是一个项目，就这个概念这可以理解成就是3个独立的项目也可以模块跟模块之间呢是有这种关联关系的也可以是有关联关系的
你比如说这个项目呢，咱们就是一个电商的了，这个模块呢就是纯粹的支付模块的，这个呢就是购物车模块的，这是商品详情模块的，还有秒杀模块的等等，这些模块之间呢，它们是有关联关系的啊。比如用户注册相关的模块，你相应的要购买东西的时候呢，它可能要调相关的用户相关的一些信息，就要调别的模块了。那么这些模块之间呢，它们就有关系了。你可以理解成呢，就是他们单独的就别说是个项目了，就整体合在一起，相当于是一个大的项目。所以比较灵活啊，就是项目当中有模块，模块之间呢可能有关联关系，是吧？也可能是没有，就是这样的一个概念。你看下边也比较清楚啊。如果是一个单模块的话呢，这个单独的模块它就是一个项目；多模块的话呢，如果处在同个项目当中，它们之间呢是可以有这种依赖关系的，一般都会有啊。如果没有建立依赖关系的话呢，每一个都是一个单独的小项目，也比较好理解。好，那说到这儿的话呢，咱们回过来，这个呢，咱们也可以理解成它就相当于是一个工程的名啊，默认呢把它也可以看成是个小模块了。后边呢咱们写代码呢，我就不会在这里边写了。咱们怎么写啊？你看我右键在这个当前的把它还矫正是工程吧，右键有个 new 下边呢有个叫 module，有个模块。好，点开以后呢，我们先起个名，比如说我就叫做chapter 04，咱们这个第4章嘛。后边的话呢，咱们每一章我会建一个模块。这儿呢就是咱们第4章这个模块。这个模块放的位置呢是放在这儿的。你要这样看可能不够清晰哈。看一下这个，实际上呢是放在了我们当前这个 Java SE Code 这个目录的下面了，是吧？都放到这个下面。有的这个同学在开发的时候呢，他习惯上呢说我就想跟它呢并列的去写，就这样写了。这样的话你生成完以后呢，会跟这个呢是并列的关系。相对来说呢，虽然说也行但相对来说呢，我们更规范点的话呢，还是放在这个工程的下边要好一点啊。好，我就这样写的，还是 Java 的，还是 IntelliJ 的，还是我们 JK17的。好，我们这块呢点一个 Create。他要说没有，我们就创建一下。大家看到了，这呢就我们对应的这个模块就创建好了。那么这个模块呢，你点开，它下边呢也会有一个 SRC。那么后边呢，比如咱们讲第4章、第5章、第6章，那么每一章的代码咱们就都写到自己的 SRC 下面，就不往这块去写了。好，然后呢，你再点开我们这个 file， 看一下这个 project structure， 这个时候 modules 你看是不是就俩了？就是这样一个场景。然后呢，针对于单独的这个 module 比如这个 chapter 04，咱们也可以呢单独的指定它的 SDK 和单独它使用的这个语言的一个 level，不需要依赖于整个你这个项目的比如说咱们这个项目是 JDK 17，我现在就想看一下 JDK 8怎么着的，你就专门针对它进行一个配置也是可以的，很灵活好，这个呢我们就提到了工程和模块的一个概念，你可以右键呢创建多个模块，这不就体现了1对多的关系了吗 ？OK， 行，这个概念呢就结束了。接下来我们再说一下这个 module 和 package 的概念。一个 module 下边呢可以有多个 package，就好比呢一个学校呢有多个年级一样，每个年级就看作是一个包。那么可以有多个包了，那什么意思呢？咱们先演示一下在 SRC 下，刚才那会儿呢我们就直接写代码了。真正开发的时候呢，这种写法都不规范，不规范你像咱们刚才这个 hardware 里边，咱们不是使用了 scanner 了吗 ？scanner 啊 ，map 呀，HashiMap map 呀，date 呀，你发现它们前面都有这个东西，这儿其实就是包。咱们当初呢这个操作呢不叫导包吗？导包嘛，其实叫导入指定的包，这个包就是指的是这个包，也就是什么意思呢 ？Java 呢给我们提供了很多的这个 API， 看一下这儿，Java 呢给我们提供了很多的 API 那么这 API 呢，如果它就是都怼到一起了，那就太乱了，所以呢，它按照这个功能给我们分了分你看这块呢不就是包的概念吗？有好多的包，像咱们特别常用的一些类它就放到这个叫 language long 这个包下了，跟这个磁盘 IO 操作呢，它就放到这 IO 这个包下了跟这个相关的，比如说反射相关的这个反射相关的是这个 reflect 这个包下了，还有这个跟数学操作相关的、跟网络操作相关的，它就放在指定的包下。这样的话呢，就使得整个我们这个代码结构呢就非常的清晰。咱们呢也这样去做，在 SRC 下，我右键
先呢去创建叫 package， 就是包名的意思，这呢就得写明了。一般呢习惯上呢这个包名命名的话呢，就是看你做的这个项目对应的这个公司呢一般都会有个域名比如咱们像上古的话呢叫 @硅谷.com 那么这个包名呢一般这样处理3W 就不用写了，因为都有。然后呢这个呢我们一般都倒着写，所以呢叫 com 硅谷在下边的话呢看你具体想写什么样功能的代码了。比如咱们做那个项目上午做这个项目呢，咱们跟这个记账相关的是吧？我们比如说就叫做 account，行，我这块呢就创建这样的一个包，这就造好了。然后呢，这个呢里边就写咱们上午写的那个回忆一下咱们叫鼓励，是不是叫 account 是吧？我就这样把这个代码就在这里边去写。然后另外呢，它还有一个就是那个叫 utility， 是个工具类。工具类呢，我觉得跟这个代码的功能不一样，我就放在不同的包下。我可以呢在 src 下呢，你看我再右键新建一个包，我就称为呢叫 com 硅谷我叫 util 就是工具的意思好，我们回车一下，然后呢咱就可以把上午呢咱们提供的叫utility 是吧？这样的一个工具类呢，我就放在这个包下了。所以呢，我们一个项目其实代码呢可能很多，几百个类、上千个类、几千个类都是有可能的。我们就会有一个包的概念，把这个功能可以按照功能来区分，放在不同的包下。以后呢，我们会慢慢展开这种包这种分层的概念还有呢相关的比如 MVC 的这种设计模式，我们一点点的去展开。这个呢就提到了这个包的概念。包下边呢，我们去写具体的这些类就可以了。行，那么这儿呢，我们就把这样的几个概念呢就说清楚。那相应的我这个课件当中也有对应的这样的一些具体的操作，大家呢可以做一下好，那么接着的话呢，我们再说一个内容，关于这个模块关于我们这个工程这块的一个操作行，那么接着的话呢，咱们再说这个事儿。课件里边也看到了，这叫删除一个模块一般的话呢，咱们可能就不会去删除了。但是呢，你说我就不想要了，我想删，行不行？当然可以了。怎么删？这块我特意呢新建一个来演示这个事儿吧。新建一个 module 这个名字比如就叫它吧。好，我这块呢来一个 create，这个就创建好了创建好以后，你当前这个功能下有几个 module你就看这个深色的加粗的这个字体有几个，你就能看清楚了。我这要是这个白色的字体呢，白色的这个主题呢很清楚。大家要是黑色的主题呢，稍微的费点劲就是看着会稍微的不是很明显，但是也能看出来好，现在的话呢，我们在这个有until 的这个 module 下呢写了一些代码了整个这个 module 呢我不想要了，那就是删除。怎么删？说这也不简单嘛，点右键是吧？这块点右键的话呢，你会发现呢它没有 delete。它有一个呢叫做 remove 移除的意思先这样咱们这块先看一看当前目录结构，是不是这块有仨是吧？这不有title 的是吧？就是 module 了。好，现在的话呢，我们把它给 remove 掉我点一下这个 remove。好，我点了 remove 之后呢，你发现呢，它其实并没有被删除掉，只是呢变成一个你看非黑体字了是吧？这时候我再去看一下当前这个结构，它已经不认为是一个 module 了，就认为是一个普通的文件目录。如果呢你要是看相关的磁盘中的位置的话，它还在。这是一个是吧？这是一个，这是咱们现有的还是个 module， 它呢其实并没有被删除掉。如果里边有代码呢，代码也还在。然后呢你再看我现在呢再点右键，这个 delete 呢出现了。我们点一下，这个你要想清楚，这个删了可不是进回收站了回收站里没有，对，那就真的没有了你后悔了，那就后悔去吧没有了所以呢在真正开发当中你也可以理解成我们这个呢相当于提供了一个保护机制迷迷瞪瞪的突然点了一下，其实还好是吧？你要是迷迷瞪瞪又点了一下，这个概率首先很小了是吧？这是其一。其二的话呢就即使这样也不靠谱，怎么办呢？我们后边还会讲这种版本控制工具我们相关的代码呢，它就要上传到我们相关的服务器当中，是吧？
那你回头呢，本地呢一不小心删了，那再把服务器上代码再下来就可以了。那现阶段咱们还没有讲那些高级的操作，所以呢，你自己这块呢你控制好，是吧？别呢一不小心给误删了就行。好，那么关于我们这个相关的模块这个呢，咱们就说清楚了。那么接着的话呢，我们再给大家讲一个操作，这个操作呢就比较实用了，就比较实用了。怎么着呢？你看这块呢是我写的这个工程，然后呢我下边写这代码，咱们每天呢都会创建，针对不同的这个章节啊，我们创建的就好多的包了。然后我把代码呢发给大家，大家这块呢怎么去弄啊？我觉得这样呢会比较合适一点。我呢把这个文件夹呢发给大家，这个文件夹呢在我本地呢就在这儿呢。就在这儿了，是吧？我发给大家以后呢，假设呢你就放在了，我就再往上一层吧，你呢假设就放在这儿了，放在这以后的话呢，我们就想你在你的电脑上就想把我的代码呢打开，是吧？怎么打开呢？这有个 file 这块有个 open，点一下 open，你就找地盘下的，刚才不就是直接放这儿了吗？你就这样的方式呢去 OK 一下就行。说你是不是 trust 的这个 protect， 你要第一次呢这块去打开一个之前没有打开过的工程它就会有这样的提示，点一下 trust， 这块呢说你是不是要新开一个窗口呢？如果你要点这个的话呢，就会把这个窗口关掉，新开一个刚才这个窗口。你要点 new 呢，就开了俩，开了俩，相当于呢就是这个就好比这是我的然后这个呢就是我发给大家以后呢，大家这块的代码。是吧？你就能看了这就相当于是你就能拿到我这个代码了这没有问题。好，行，这个是我的代码，然后这块我再这个拉回来。现在我这个视角换了我换成大家这样一个视角了，换成大家视角了，什么意思这个呢是这个我的就是老师的代码，我别说我了这是老师的代码，然后呢我已经有点懵了，这个是这样是吧？这个呢是老师的代码是吧？这个呢是你自己的代码。大家晚上写代码的时候，我建议老师的这个代码这块呢，你留一份每天都会更新你整一份呢标准的完整的代码放这儿，然后你自己呢建一个工程你愿意改愿意删，你怎么整都行整乱了大不了删了，这块还有一份正常的，你别呢在这一个里边呢去改完以后呢，最后呢想留一份标准的代码也没有了，是吧？能理解是吧？行，那这个呢就是每天老师的这个代码，然后这块呢就是你这块呢就是你自己的，然后呢你可以呢，比如说想看某一个代码怎么操作的，打开比如说就在这块看这个代码，这个呢你就比如说放到这边去看这个大家这个屏幕呢可能比较小了，你要有这个分屏的话呢，那就舒服一点好，这个呢就是老师的这个代码了，然后你自己这块呢去新建一个，比如打开，你去这块呢把它收起来，在右边这块呢开始去敲，跑没了这个你把它收起来，这样讲。行，这块呢是这个老师的代码，这个你的代码，你跟着去敲，这是可以。如果呢在这个基础之上，你有这样的一个需求，我讲一下什么需求，看一下这个是你的，这个是老师的什么需求呢？在老师的这个代码这块呢，它有一个模块，这个模块呢里边写了很多的这个代码了。你呢想在你的这块呢也形成一个跟它一样的这个模块，代码呢也全都一样你怎么做？这个呢做法呢其实呢分成一个正规的，还有一个野路子的，是吧？比如我就想把这里边这个代码呢都拿过来，是吧？那我就可以呢这样，咱先说野路子的，是吧？你就直接在右键来一个 new 来一个 module 是吧？这呢你自己起个名举个例子我叫 capture 04咱那个叫比如说 test 吧。好，这个呢你点个 create， 这呢就创建了一个新的一个 module 了。创建好以后呢，你不是想把这里边代码拿过来吗？主要的不就是 S2C 下的吗？你就这块呢 Ctrl C 一下是吧？然后回过来这个 Ctrl V 一下OK 一下，这一打开这不就过来了吗？极其简单是吧？这个呢好像说完之后呢，大家就都能上手了那我们再说一个呢比较这个正规的是吧？怎么去做正规的话呢，这块稍微小心一点，就是我这儿呢已经叫 Capture 04了，这个里边呢就不要有同名的 module 了
那这块呢你怎么办？咱们假设这个就删掉吧。看这不就删了是吧？这个删完以后的话呢，如果我看一下当前这个文件目录啊，工程下的啊，是这里的吧？你看彻底是不是没有？只有这一个。好，那我们怎么把这个工程里边的这个模块哈，把它呢导到这里边？这样来做啊。首先呢，把你这个模块它所在的文件目录打开，打开了是吧？把这个文件看成是个目录了啊 ，Ctrl C 收起来，放到刚才这个目录下 ，Ctrl V， 就纯粹的 Ctrl C Ctrl V 过来的啊。过来以后呢，你在这块看，是不是多了一个？它就读取了是吧？但是呢，这时候呢，它只是认为你是一个普通的文件目录啊。你像这个源码的话呢，它这 src 这是个蓝色的啊，你看这儿呢就认为一个普通的目录，不认为你下边这个代码呢是可执行性的啊。那都是一个勾，这个就是一个普通的文件啊。你看也没有这个这个咱们也没写啊。这个你要有没方法的话呢，它也识别不出来，你也运行不了啊。怎么办呢？这个时候我们需要呢做一个操作啊，点这个 file， 点这个 project structure。然后呢，在这个位置啊，这个位置你看也显不出来啊，你这不是一个不是加粗的嘛，是吧？怎么办呢？这有个加号哈，我呢导入一个 module， 点开，然后呢，把刚才呢，我们的这不就是这个下边的这个嘛，你把你刚才的这个文件目录哈，它所在的路径，你找到以后呢，你就找到它，找到它以后呢，你点上 OK，接下来，你就点这个 Next， 点这个 Next， 你就一路点就行。最后呢来一个 Overwrite 啊，点一下，点一个 Create。好，这个时候呢，你发现呢这块不就多了一个吗？这个我下边点一个 OK。好，大家看，你看这时候呢它不就正常了吗？还是刚才那个方便是吧？都可以啊，都可以。好，这个呢，你看它就出现了，它就是一个正常的我们里边可以去执行的这样的一个 module 了啊。那么刚才这样一个演示呢，我在这个课件里边呢，都完整的写了如何导入一个老师的一个 module 是吧？大家你按照我这个思路呢去操作就都行。刚才呢我也演示了一遍，包括呢我们去开2个不同的工程，其实我这块也有所演示。好，这个就过了啊。然后最后这块还有一个它哈，说导入前几章非 idea 的工程代码，咱不是讲了3章嘛？有同学呢就是说有这个强迫症一样，说我就想把这个代码放在一起，我就以后呢我就看这个就行了。你要想做呢也行啊，咋弄呢？你看啊，在这块呢工程下这块稍微说一下啊，工程下呢新建一个 module， 就是代码你都得整合到一个 module 里边啊。这呢我们叫 chapter，比如这个01吧，是吧？01、02、03吧。第3章呢咱们弄过来啊。那就 create 一下，这不就创建好了？然后 src 啊，正常我们想说 src 下呢都有一个包，咱们前几天讲的时候呢也没有包的概念嘛，那我就直接放在 src 下了。好，找一下咱们前几天这个代码，第3章是吧？你就从这儿到这儿是吧 ？Ctrl C 一下，我就直接呢，选中 src Ctrl V 啊 ，OK 一下，这不就过来了吗？说这还用讲呢？来双击。是吧？出问题了啊！咱不是说过字符集的事儿吗？对啊，就是咱们呢写的代码呢，就是 JBK 的了。然后呢，我们这儿呢不是刚才做设置的时候改成 UTF-8了吗？所以这块呢它就出现这个乱码问题了。只要出现乱码，就是字符集不一致造成的。那怎么办？对，办法的话呢，要么你一个一个的打开，然后另存为，然后呢，UTF-8保存是吧？然后你再粘过去，那就好使了。这个感觉有点累是吧？或者怎么办呢？或者你看这样啊，我呢直接找到咱们的 file， 找到它的 settings， 找到咱们当初设置这个字符集的位置，不是都是 UTF-8吗？这是默认的，这有个加号，加号找到咱们的第3章，点一下 OK， 然后指明它是 JBK， 然后呢一 OK 就爽了，所有的都是，这个下边的都是以 JBK 的方式呢去呈现的，这不就挺好吗？那么这个呢就导进来了，如果你想把前面2章也导进来，你就按照刚才这一样的操作，去走一下就可以了。好，那么关于咱们这个 idea 的，这块的一个操作哈，咱们就说到这儿啊，基本上呢我们也就说到这儿了。
虽然说这个课件这个层面呢，还有一个7叫代码模板，这个呢咱们在后边呢使用的过程当中，再给大家呢一点点的去引入啊，先不着急呢去说这个事儿。好，那么咱们这个第4章呢，idea 的一个基本的一个情况的介绍、使用，就到这儿，大家呢熟悉熟悉。那么关于 idea 的一个基本使用啊，咱们就告一段落了啊。那么接着的话呢，我们针对于这一章啊，相当于呢是一个工具的使用，咱们呢也简单的来说一下它的这个复习啊。写真题这块呢，其实涉及到就很少了啊，这个大家呢熟悉一下、了解一下就行。好，那么关于我们 idea 这个工具的使用，我们看都具体有哪几个事儿啊？首先的话呢，我们说的第一个问题，关于 idea 的它的一个认识，这个认识的话呢，你就知道呢，它是我们开发的一个具体的工具了啊。这个呢，全称呢叫 IntelliJ IDEA。除了它之外呢，我们说还有其他的啊，像典型的这个 Eclipse，这是算曾经啊我们这个市场占比极高的这样的一个开发工具。那现在的话呢，已经被 IDEA 呢远远的甩到后边了啊。大概呢应该是在这个17、18啊之后，然后这个 idea 的话呢，这个市场占比已经就非常明显了就已经在上来了啊。以前的话呢，咱们讲课其实都是用 Eclipse，后来呢有些同学呢毕业之后呢，说这个公司当中开始用 idea 了，所以咱们就放在最后呢来给大家投毕业之前讲了讲。再后来呢，发现那个比例越来越高，idea 呢越来越前置，到后来呢，干脆 Eclipse 呢就也没有必要再去讲了。OK。行，还有其他的一些工具，那这块我们就更不用多去了解了。行，那这呢就关于它哈。那么关于它的话呢，我们说为什么要使用这 idea 的话呢？idea 呢，主要这块呢，我们体现了它的2个特点哈。第一个的话呢，就是这个集成的这个功能比较强大啊，集成，功能强大，就是呢我们可以呢集成非常多的一方面呢是第三方的一些插件啊，是吧？还有呢我们相关的一些这个工具啊。包括呢一些常用开发的框架呀，在 idea 当中集成度是非常高的，相当于我们也提到了这个插件的使用，也使得我们整个 idea 的这个生态呢建立的就比较好。关于这个插件的话呢，大家如果你要是有兴趣的，你可以提前看一看我们这个第4章的这个下，这个下的话呢，我们放到面向对象的时候呢，再给大家讲，一个呢是快捷键的使用，一个呢是 debug，这样2个比较重要的操作。然后呢，这个第10个呢就是常见的一些插件了。这个插件的话呢，就不具体的给大家呢去做这个强调了哈。大家呢根据自己的一个需要啊，你可以呢去做这个下载。插件的话呢是这样下稍微的提一下，在 file 这块呢有一个叫 settings， 点开之后呢，这块有一个叫 plugins， 这就是我们所谓的叫插件的意思。然后插件这块呢，默认呢它得需要做一个联网的操作，这个呢叫 marketplace， 在这儿呢你可以输入呢你想查询的相关的一些插件。比如说，我想搜索这个叫 Translate， 咱不是在这个开发当中有好多英文不熟嘛？你可以呢去安装一下这个 Translate 这样的插件啊，这块你做一个填写，这块呢它就提示出来跟它相关的一些这个插件了啊，你可以在这儿呢做一个叫 Install 做一个 Accept，做一个安装就可以了。有的这个插件呢装完以后呢，它需要你去 Restart 一下 idea， 那你就给它重启一下就行了这个呢下载的快慢就看你网速的这个情况。好，然后在这个位置呢，就能够呈现出来你已经下载的相关的一些这个插件这个有点慢了，我就点这了啊。这块呢就是你已经下载的相关的一些这个插件的一些信息。默认呢，你看已经集成了相关的一些插件了。OK 行那么 idea 呢之所以广受欢迎，其中有一个点呢，也是因为它这个插件市场呢做的就非常的好这呢是它的集成功能比较强大第二个呢就是提到了叫符合人体工程学是吧？其实这块呢，工程学简单来理解就是说它的一个设置或者整个这个操作呢比较人性化，符合我们的本身的一些天然的一些习惯就是具体的话呢，我们就具体再去看就可以了这呢是关于 idea 的一个认识这个呢也就到此为止然后下一个点的话呢，我们就提到idea 它的一个下载安装，下载然后安装其实我们还讲了一个叫做卸载卸载这个事儿的话呢，其实正常来讲，大家也不需要呢去研究只不过呢，对于个别同学来讲，说我想呢，有各种各样的需求是吧？我想卸载了，这个你得知道呢如何去卸载那就先说一下这个卸载的这个操作。建议呢，我们就使用这个控制面板就可以了进行一个卸载。卸载完以后的话呢，需要呢注意就是删除 C 盘，C 盘。这个我们说指定目录下的2个文件目录
下的两个文件这个目录，这两个文件目录呢都称为呢叫 JetBrains， 就是它这个公司的这个名啊。对应的我们在课件里边都有啊就行了。这呢是它的一个卸载。然后呢，接下来我们去下载。下载的话呢，大家就从这个官网可以考虑呢进行这个下载就可以了。这时候下载的话，我们使用的是这个旗舰版，旗舰版是吧？这呢相当于呢是一个收费的一个版本。因为呢在这个版本里边，我们可以进行这个 Web 后台的这个开发了就，这是它。下边呢就是具体的一个安装。这个安装的话呢，其实安装还好，没有特别多需要大家去注意的这点啊。可以理解成呢就是傻瓜式的一个安装，整个呢就可以了。主要呢安装完以后呢，我们需要做相关的一个这个配置啊。这个配置的话呢，或者这个安装的时候呢，有个细事呢，就是细节的一个事儿呢，就是我们需要再做一个这个注册的一个操作。这样呢我们就能正常的就登录进来了啊。那么登录进来的话呢，首先我们在 IDEA 当中体现为呢就是一个一个的这个工程了，所以紧接着的话呢，我们就涉及到这个工程的一个情况了。现在我们再来一个这个3，相当于关于我们 IDEA 当中具体的一个使用哈，这个工程等具体的这个结构。好，那么这儿呢我们就提到了这样的几个场景哈。首先我们引入了几个概念啊，这个概念呢对应的就到工程、模块、包还有这个类等概念那么这几个呢相互之间呢是一个层次递进的关系。一个工程下边有多个模块，一个模块有多个包，一个包下面可以有多个类，这是我们说这样的一个对应的关系啊。然后这里边一个工程呢，就对应我们这里边呢就是上层的这个一个 project 了，下边呢我们通常呢是放具体的这些模块就可以了。好，这呢是我们说的这样一个概念啊。包的话呢，我们后边讲到面向对象的时候呢，还会再去强调。暂且呢大家的理解就是说，你要是写好多类的话呢，都放在一个模块下，显得就有点太多了。我们按照功能呢，给它分到不同的包里边，这样呢就可以了啊。好，这呢就是我们用这个概念了。然后接下来的话呢，需要大家去掌握和熟悉的需要呢知道就是如何去创建这个工程，如何呢去创建这个模块，这个大家晚上的时候呢都需要呢去熟悉熟悉啊。包括呢如何呢去删除模块，这个呢也做一个咱们做一个了解就行。没事别老删是吧？了解如何呢去删除个模块，然后另外呢再这个掌握一下如何呢去导入其他项目中的这个模块，模块，这个呢咱们给大家呢也稍微的演示了一下不是说怎么把这个比如老师这里边的这个项目里边一个模块放到你自己这个项目里边对应的这个模块这个工程的这个下边怎么去做？咱们说了一个是正统的一个做法一个呢是比较这个简便的一个做法是吧？直接呢你把那个 SRC 呢下边这个包呢粘过来也行这是两种不同的方式行，那这一块呢需要大家呢去熟悉如何呢去创建一个工程，这个呢都是基本的一个操作了。行，然后呢在这个相应的这个模块下边呢，我们去创建包是吧？那么接下来就是如何去创建这个包这个包的话呢，咱们提到了它呢其实也是一个标识符了也是个标识符。然后呢我们创建的时候呢，首先包这块呢都是小写的然后呢这个一般呢都会有这种点的操作我们会发现呢这里边呢每点一次每点一次就代表着一层文件的目录你看 SRC 下我们 com 点归库点每点一次就代表着一层文件目录然后下边呢我们放具体的这个原文件就可以了。行，这呢就我们说这个包的概念，后边呢我们讲面向对象呢咱们还会再提的然后再在下边呢我们呢去如何去创建这个类然后呢下边就如何去运行是吧？一步一步的这样呢就可以了后边这块呢跟咱们原来写代码呢就一样了就一样了行那么这儿呢是关于我们这个工程等相关这个结构呢大家去熟悉熟悉然后第4个的话呢需要大家呢去熟悉的就是我们这个 JDK 它的一个整个的一个相关的一个结构这个呢对应的是哪儿呢就咱们提到这个 file 这边有个叫 project structure 嘛把这个打开以后这里边呢相应的一些这个大家要熟悉的这个点，这个把那个缩小一点熟悉这个点这里边呢我们主要讲了这样的几个位置第一个呢就是这个
这儿呢我们提到了，对应的咱们当前工程里边可以使用的 SDK 的版本是在这个位置呢。你要还有其他的 SDK 的话呢，你可以在这儿添加的方式呢去安装。你说我没有，你也可以呢在联网的情况下呢直接下载也行。这是一个目录啊。然后另外呢就是我们上面呢看到当前这个工程名、工程使用的 SDK 和它呢识别的语言标准。那么具体到每一个我们说的这个 module 这块的话呢，其实你还可以针对性的去设置它自己的 SDK 和它识别的一个语言的 level， 都可以呢去设置。另外一个位置呢就提到我们当前工程呢所有编译后的字节码文件放在的是这个路径下。所以这块呢涉及到有几个这个位置大家呢需要去熟悉一下的这儿呢我就把这个截图呢同步的就拿过来这是一个。另外呢就是我们 project 里边需要大家关注的一个呢是工程名 IDK 的这个版本使用的这个语言识别的这个 level 编译以后呢字节码文件的存放位置这样的几个结构在这儿了。好，然后呢再就是我们针对当前这个具体的某一个 module 来讲呢，我们也可以呢去做这样的一个设置的。主要呢针对是两个一个是它一个是它就行。这样呢就可以了好，那么后边呢，如果我们有需要呢，针对于当前的 module 呢做修改，大家呢就去刚才 project structure 这块去修改就行好，再接着呢，我们第5个详细的一个设置。详细这块设置这儿呢，咱们一共呢有10几项，有10几项大家呢下来你就按照这个顺序呢依次往下走一走，把这相关的这个设置呢去操作一下就可以了行，这儿呢就是我们整个关于 IDEA 的一个基本的使用。至于说呢后边我们还会有一些其他的内容，这个我就写个略了，还剩一个6比如说呢这个叫代码模板，这个呢咱们在后边讲课的时候呢，慢慢的咱给大家呢去引入。代码模板一个，再一个呢就是快捷键，这儿呢是一个。那后边呢咱们在讲课的过程当中用到哪个快捷键呢，我会给大家呢说一下。讲到一定程度之后呢，咱们系统性的把快捷键呢给大家呢引入一下。好，这儿呢就是这个快捷键。另外一个呢就是如何呢在我们程序当中呢去调试，如何呢去调试这个程序这呢也称为呢叫做 debug。我们代码量比较少的时候呢，咱们可以呢去硬看这个代码看看哪块出错了，就盯着它看，一行一行往下走，是吧？当这个代码量比较大的时候，这个几百行、几千行的时候，甚至更多，这个时候呢，你就不能说呢去硬看了。那我们呢需要呢用一个工具就是 debug 工具去调试代码，看看这个每一步是不是有问题。到时候呢，我们给大家去引入来讲解。所以这个呢，咱们暂且呢就是往后放讲到面向对象的时候呢，给大家呢把这个内容呢补充过来后续讲解。行，这呢就是整个关于 IDEA 的一个工具的使用，需要大家呢熟悉熟悉行，然后这块企业真题呢，其实相对来说也比较简单就是跟聊天一样说开发中你都用过哪些开发工具这个开发工具的话呢，如果针对于咱们 Java 开发，这叫工具了。后续呢，其实还有相关的一些整个呢，大家在开发场景当中，其实有好多的工具可以去使用的我这儿呢，其实有的也会放一些这种工具等等的，是吧？其实有挺多的这个只是放了其中一部分。这个呢就跟闲聊天一样那提到 Java 这块的话呢，到今天这样一个场景，大家其实就可以说我就是用 IDEA 了。像在之前好几年的时候呢，是有可能出现过 IDEA 和 Eclipse 大家都用过的这种场景的现在呢，其实基本上就都是它做大数据开发呢也是它谈谈你对 Eclipse 和 IDEA 呢使用上的一个感受。没用过 Eclipse 是吧？对使用上一个感受的话呢，如果你要是用过的话呢，其实直观的一个感受就是这个 Eclipse 的话呢不够人性化，你就说这几个字我觉得就可以了。相应的一些功能，以前能做开发能做的一些项目 ，IDEA 能做 ，Eclipse 照样能做不会说呢像原来的诺基亚，这个呢是咱们智能手机，这呢有点跨时代的了这现在智能手机能做的事原来这个诺基亚呢手机还真不一定能做因为原来呢那是非智能机了那对于这呢，这都是属于算是智能化的这种开发工具了。基本上 Eclipse 能做的 IDEA， 他们相互之间都能做，只不过呢就是它呢整个给用户的体验呢稍微差一点。怎么讲呢？你像它以前这个命名的时候呢，是按照这个 ABCD 的顺序来命名的这叫 NIN 这个 Oxygen 氧气版是吧
MNOPQ 是吧？后来的话呢，也改成这个按照这个年份来去命名了。对，然后呢，比如这个版本的时候呢，在开发的时候呢，会有点小的问题，集成的时候呢不太方便，但是这些问题呢都可以解决。解决起来呢，你得需要稍微的自己呢去做个操作，你会去想说下个版本会不会把这个 bug 给解决掉？下个版本果真解决了，但是呢，上个版本的一些挺好的点呢，下个版本竟然没有，就很难受，是吧？你发现呢，没有一个哪个版本能不能整个特别靠谱的呢？其实还没等到它靠谱的时候呢，基本上我就已经切换到 idea 上了，没给他机会，是吧？所以呢，就是都能用啊，就是感觉差点意思。行，所以这块呢，你要泛泛的去谈的话呢，就是 Eclipse 呢，它呢，不够这个人性化哈。功能上的话呢，其实也都不缺啊。行，那这儿呢，就咱们这一章的一个介绍性的一个内容啊。后续呢，我们就是不断的去使用 idea，大家来熟悉就可以了。